各位仙友，欢迎观看《三生三世枕上书》，否则米谷叔叔一个人要累坏的。这几日你就和阿离在一起住在洗梧宫吧，夫君再有两日就出关了，我让崇林到时候去洗梧宫接你，好吗？滚滚道：“是有什么大事吗？”娘亲为何一脸严肃啊？凤九摸着滚滚的头道：“没有什么大事，只是娘亲很久没有回青丘了，再不回去米谷叔叔该埋怨娘亲了。”滚滚也不想有人埋怨娘亲吧。滚滚低着头想了一会说道：好吧，娘亲早去早回，我会乖乖的和父君等着你回来。凤九听完这话一把抱起滚滚亲了一口，便唤来仲林交代自己要去青丘几天，帝君出关请你去洗梧宫接滚滚。而后凤九拿起公文风尘仆仆的离了九重天回到青丘。原来米谷在公文中提到，近日青丘地界常有凡人或者周边山上走兽的尸体，那些凡人的尸体都是一副病入膏肓的样子，走兽也都只剩下一副骨头撑着皮囊，血肉早已没有。米谷百思不得其解，只好告诉凤九请他回来主持大局。凤九回到青丘后详细的了解这些日子青丘的大小事务，看着米谷一脸自责的样子，凤九委实觉得辛苦了米谷，因白衣夫妻胡弟胡后都远游去了，白真和哲言自下了九重天，在十里桃林住了些日子后觉着有些无趣，因此近日去了西海苏墨叶那里。米谷这个小树精整日要来往青丘各处查看，着实很辛苦。凤九安慰道：好了，米谷这几日你辛苦了，我回来了，你好好休息一下，我给你做些好吃的，明日你同我一起带我去看看你发现尸体的地方。米谷见凤九一脸淡定的样子，又听到明日的安排，心下安稳起来，于是说：我不累，小殿下我去找柴火。说着便走出狐狸洞去找柴火了。凤九的手艺自不必说，没一会儿的功夫，一桌色香味俱全的饭菜就大功告成，米谷近日来的操心终于没有白付出。一阵风卷残云，米谷就撑得快要走不动了。此时青丘夜色朦胧，与九重天不一样，青丘白昼分明，白天笼罩着一层仙泽，晚上天空如一张巨大的磨盘，缀着满天星子，美丽极了。此时的米谷正躺在草地上望着这天空，凤九在狐狸洞中看完了米谷和白真上神留下的所有公文，伸着懒腰走到洞外，看见米谷躺在那里看星星便走了过去，也躺下来说道：米谷啊，我还是很喜欢青丘，青丘有四海八荒最好看的星星，我时常想着能够日日与帝君还有滚滚在夜幕低垂的时候一同看着星星。对了，你给我盖的小竹楼真的很好哎，我很喜欢呢。凤九自顾自地说了这些话，没听见旁边米谷的回应，接着说道：帝君也很喜欢，滚滚也喜欢，这些日子真的辛苦你了米谷。凤九窝心地说道。这时候只听见米谷迷迷糊糊地说道：小殿下，你究竟什么时候和帝君补办大婚礼啊？说完这话米谷再没有了声音。凤九转头一看，米谷已经睡着了，凤九躺在草地上，耳边是米谷睡着的喘息声，眼睛里全是青丘满天的星星。凤九自言自语道：什么时候呢？等这一切都结束吧，等帝君修为恢复，等赤文醒来，哦对，还有少晚始祖，等他们都回来吧。帝君没了半颗心，我想让他剩下的半颗心感受到一颗心满满的快乐，这些年他太苦了。凤九自己说完这些话，又摸了摸手上东华的半颗心，不知道你修炼的怎么样了，我想你了东华。凤九这样想着，双眼扑闪扑闪的望着天。第二天日头已从东荒探出了脑袋，青丘狐狸洞前的湖泊被微风吹皱了脸，洞前的玉兰树和杨柳树茂盛的伸着懒腰，洞后的枇杷树散发着微微的香气。此时的米谷从狐狸洞中醒来，看见桌上已经摆上了早点，凤九正坐在桌旁笑眯眯地看着他。小殿下，你怎么起这么早啊？还有啊，我记得我昨天是在外面的草地上睡着的啊，你把我送回洞里的吗？凤九看着睡猛了的米谷说：是啊，你昨天吃得太饱了，在外面就睡着了，除了我还有谁会那么好心把你送回来啊？快来吃早点，吃完了我们还有正事呢。米谷听完凤九的话很不好意思地笑了笑，快速地洗漱了一下便开始吃早点。青丘民风淳朴，在白家的治理之下一直以来都是和睦景象，从未出现过什么莫名的尸体，这件事让凤九很是头疼，既然在人迹罕至的地方或许会有什么妖兽，
带上红玉笛会比较放心一些。凤九这样想着，已经不知不觉来到了米谷说的看见尸体的地方。此处是昆仑山与张尾山交界处，自然有很多的走兽，但为何会有凡人呢？凤九和胡迪在此处种下的结界，虽然能够预防有人闯入青丘，但却没有办法阻止没有生气的动物或者人进入。也就是说，只有尸体进入了这结界，才不会惊动凤九，所以这么些天凤九从来没有感到有人闯入结界。青丘张尾山昆仑山交界处的地方，可以在地上看见一些印子，好像是被什么人扔什么东西的印子。凤九猜想应该是尸体，可是眼前却没有任何一具尸体。凤九和米谷只好根据地上的印子一点点摸索探查，可依然一无所获。就在一筹莫展之际，突然从结界外飞来一只梅花鹿，惊得凤九喊出了声。喊声未落，只看见一只干瘪枯瘦的梅花鹿躺在凤九脚跟前，已然是一具尸体了。凤九这才反应过来，来不及多想，立刻飞身出了青丘结界。只见两层结界之外的两山交界处毫无一人。凤九疑惑地往前走了几步，并吩咐跟在身后的米谷跟紧他。此处从表面上看并无任何不妥，但凤九隐隐感觉很不安。就在此时，一只凶猛的黑熊精发疯一般地扑了过来，朝着凤九背后的米谷攻击。凤九原先以为这黑熊精是要攻击自己，未曾想身后的米谷才是他的目标。凤九立刻转身去救米谷，却不小心被黑熊精锋利的爪子抓破了胳膊，瞬间流出了鲜血。凤九顾不得止血，画出桃柱剑向黑熊精杀去。这黑熊精虽然猛，但法术不高，五招不到就败下阵来。凤九乘胜追击，就在凤九的剑即将斩下黑熊精脑袋的时刻，这黑熊精竟然连发三声长啸。凤九微微一愣，立刻斩下其脑袋。与此同时，山中四面八方涌来众多妖兽，他们都似疯了一般朝着凤九扑来。凤九来不及思考这是怎么一回事，就立刻提起剑，加之法力冲进了妖兽的包围圈。昆仑山与张尾山之间瞬间沈腾起一阵浓烈的红色仙泽，不是别人，这是青丘女君白凤九在与一群妖兽厮杀。这些妖兽不似刚才的黑熊精，不仅战斗力持久，还很有脑子，似乎是商量过的分批攻击凤九。凤九被拖延着觉得十分累，于是便准备引这些妖兽进入红玉笛结界洗涤这些妖兽。凤九连连后退，妖兽步步紧逼，眼看着红玉笛结界就在身后，妖兽就快要进入时，突然分身一人站在了这群妖兽前面，袖子一挥挥，这些妖兽即刻全部死亡，而这些妖兽身上的妖力也尽数进了这个人身体中。只见此人吸收了这些妖力之后，满意的转身。凤九一看微微一愣，随后转头对米谷说，去找小叔和哲言，让他们给我送一些桃花酿过来，我这是遇见熟人了。凤九嘴角弯弯的笑着说，只见那人一句话也不说，眼含笑意的与米谷对视一眼，米谷便走入结界去西海找哲言上神和白真上神了。此时山下，凤九一身红衣，腰间配了一条红色的腰带，袖子处是收紧的样式，头上的红丝带乖乖地垂在头发上，整个人看着妖娆妩媚，又有几分英姿飒爽的气质。凤九看着米谷走了，转头笑眯眯地看着眼前人说道，别来无恙啊。凤九眼前这个人一身黑袍，腰间系了一条白色的腰带，配着一块玉佩，头发高束，袖边和衣角是白色丝绸裹边，整个人散发着一股英气，且面容帅气，皮肤白皙，任凭一个女子都会一见倾心的。但凤九不会，这个人他甚至有点觉得讨厌，无论他多么帅气好看，他依然还是那个一心要娶红玉笛的人。灵虚笑着说，别来无恙哦，没想到今天在这里又遇见了女君啊，真是缘分。说着走进了凤九。好了，今天就讲解到这里，如果你有不一样的看法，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和小影一起讨论哦，赞同小影的话可以点个赞支持一下小影哦，我们下期见。